大家都知道，今年春节来海南自驾和旅游的人群特别的多，甚至有人夸张地比喻到，几乎大半个中国人都来三亚了。海边沙滩上到处都是人山人海，人群车辆如雨后春笋般的大量涌入。三亚市的交通环境也不容乐观，条条道路都是堵，自驾停车也成为了难题。尤其是房车，过年期间想在三亚找到能停房车的地方真的少之又少，靠近沙滩海边停车更加困难。今天我们就在三亚附近找到了一处非常不错的露营地，关键还是紧靠海边。这条路呢是通往红塘湾新机场的，在这个路边停了很多的车辆，有搭帐篷来这露营的，还有开着房车、床车在这的。这旁边一大片的空地，非常适合野外露营。看看这辆房车，一大家子出来玩，2-3辆车一起，大人小孩有10多口。瞧瞧人家这小日子多悠闲，烧烤架一摆，烟雾缭绕中，随时都能来上一顿烧烤。这是一对小情侣开着床车来露营的，在车子旁边搭了2个帐篷，大帐篷呢是睡觉的，小帐篷则是洗澡冲凉用的。现在床车出来游玩也是装备齐全。这辆床车的顶部加装了行李架，可以摆放一些平时要用的东西，不想睡车里就可以在外面搭个帐篷。可以说床车虽小，但样样俱全。这家已经开始烧火准备做饭了。小姐姐说这是他们在网上买的柴火炉，因为柴火做饭香。大家好，我是彩云飘飘，我现在是在海南三亚，看看我的前面就是大海。没错，今天我找到了一处非常好的露营地，这里呢是叫红塘湾，看到吗？房车停在这里，紧靠着大海，是不是标准又免费的海景房？那个前面那块呢也是停了很多的车辆，房车比较多。今天呢就准备在这里驻车，然后休息，待会儿做个饭。旁边的这辆车它是天津的，小哥夫妻俩在这边已经驻扎好几天了，现在是准备走了。咱们再来看一下这边前方的那一块呢，据说是三亚正在建设的一个新机场项目，它可是一个填海工程哦。看到没有，旁边有一座大桥通到那个岛上面去的。据说这个新机场项目投资好几百个亿，是一座海上4、1级民用机场，但是从目前的状况来看，好像是停工了，不知道为什么。这是新机场的大门，现在也是有人在看门，不给闲人随便进出的。我刚刚在海边沙滩转了一圈，发现海水还是挺清澈的，就是沙子比较粗糙，因为这块沙滩呢没有被开发，挺原始的。在沙滩上还长了很多的植被。这是仙人掌，绵延海边一大片都是的。在这块呢还有人在海钓，露营在这里，在海边钓鱼还是挺不错的呀。现在是傍晚了，太阳也没有之前那么晒人了，看看在这个海边来玩的人也是越来越多了。看那个太阳快要落山了。咱们到这边来看一下。之前的时候这边的话那个车子停的还不多，但你看到没有，现在这车子都已经停到这个路边上来了。是不是很悠闲在这边沏一点茶喝喝，坐坐聊聊天。
在这边也是停了几台房车。哦，它这个中间还搭了一个帐篷，这样看起来就像是一室一厅，里面是住的，外面像一个小院子一样。哈，这块也是在搞烧烤呢，远远的都闻到了香味。看那，停的是一辆拖挂房车，让我想到了我之前的那辆拖挂。它这一块的话还是比较好的，因为它这个地上是浇了泥地，比较干净一些。到这个前面来看看，那个前面的话好像是港口码头吧，在这个最前面还停了有好大的一艘轮船啊。我看了一下，它这个拖挂房车啊是那种升降式的，看到吗？这个下面工具齐全啊。这样看是不是标准的海景房呀？是一辆猛禽车拖着它的，哇，有劲！